这一集我们来介绍 AI 生成视频的几个工具。说到 AI 生成视频，这其实是一个笼统的说法。根据软件使用的技术、视频生成的效果和使用的场合等不同，我们可以将这些软件分为几个不同的类别。今天来讲其中最主要的3类。第一类是由文字或者是图像生成类似于电影或者是动画片这样的视频，这一类我们可以称为 AI 生成电影视频。第二类是用户输入文字，由 AI 来驱动数字人的口型，形成数字人开口说话的动态视频，这一类我们称为 AI 生成数字人视频。而第3类是由用户输入文案，由 AI 搜索它的素材库，来匹配与文字相关的图片或者是视频，并且在视频中加入用户的文字和配上适当的背景音乐，最后形成完整的视频。这一类我们称为 AI 文字成片。首先我们来看 Runway 是文字和图片生成视频的业界老大了。几乎提起生成视频的 AI 软件，我们第一个提到的总是 Runway。Runway 是一个付费软件，它有一定的免费额度。好，我们来看一下 Runway Gen 2 Text Image to Video， 就是文字和图像生成视频。这里有3个选项，一个是图像加上描述，第2个是只用图像生成视频，第3个是用文字生成视频。我们先试试文字生成视频。比如说，我想生成一个小美人鱼在海里游泳的这样一个视频。它这个生成的速度还是挺快的。非常的美轮美奂。Runway 一次可以生成4秒钟的视频。然后这里有一个 Extend button， 也就是说你还可以延长4秒。最多可以延长3次，也就是说最长一共可以生成16秒的视频。好，接下来我们来看这个图像生成视频，这里可以上传一张图片，这里有许多可以调整的选项，比如说运动的强度或者是镜头的控制等等。OK， 生成。好，生成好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还是蛮不错的。接下来我们看第2个软件 Picalabs， 这个软件隐隐有后来居上的趋势，原因是它是完全免费的，而且它生成的视频的效果完全不输于 Runway。这里我们输入 Create 命令，我们先试试文字生成视频。好，生成好了。这个效果也蛮不错的。Picalabs 生成的视频只有3秒钟，而 Runway 生成的视频有4秒钟。好，接下来我们试试图像生成视频。这里点击图像，我们上传一张图像。也是很快就生成好了。对于 AI 生成视频的软件来讲，我发现指定的动态的幅度越小，那么它生成的效果就越好。像这个动态的幅度我们指定为2的话，它这个效果几乎是完美的。当指定动态的幅度是4的话，那么它就会有一些瑕疵。第3个软件 Jammo 这里我们可以输入文字来生成它的起始的第1张图片，也可以在这里直接上传一张图片。OK， 我们来上传一张图片。这里有许多参数可以调整，比如说我们可以调整它的长度，现在是2秒，最长能到15秒。OK， 我们直接 Make Video。好，这个视频生成好了。这个软件采用的技术有点像 Stable Diffusion 最开始的那个 Deforum 的技术，也就是说它每一帧它都会重绘，这样的话它的视频就会闪烁的很厉害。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虽然每一帧之间都很相似，但是实际上这是人物的脸、发型还有这个衣服都在改变。第一个，我们首选黑站。
A 站是我最常用的，而且用过效果最好的一个软件。这里我们可以选择它预设的数字人形象，也可以上传我们自己的照片，或者是一些动画图片都可以。那这个就是我频道一直所使用的一个御用小美女，很漂亮。我们来生成一段视频。这里我们可以选择不同的语言和不同的声音。这里可以根据语言来进行过滤，比如说我们选择 Chinese。Gender 这里选择女生的声音。这里还可以根据年龄过滤、功能还有语气等等。我们就选择这个。这里还可以更改语速和声音的高低，我就使用默认的吧。Submit。我的账号是每天它可以有一个免费的积分，最多可以生成1分钟的视频。最近有的观众留言说，他的账号就一共只有1个免费的积分，这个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可能是我的账号注册的比较早，或者是我在视频里有推广他们的联盟营销的链接。它生成的速度很快，不到1分钟就生成完了。大家好，我是 Jasmine， 是黑站生成的数字人。接下来介绍 Creato AI， 这个也是一个收费的软件，我们可以使用试用版。试用版里面它有5个免费可以使用的数字人形象。这里选择语言，这里选择声音，这里是语气，这里可以调整语速。Generate Radio。它生成的速度很快，几分钟就生成好了。Creato AI 生成的数字人非常自然，有多种语言和数字人形象选择。第一个我们介绍的软件是 InVideo， 这里使用一个 Google 账号来登录进去。AI Text to Video， 这里它有好多预设的模板。选择一个和我们的文案相贴近的模板，比如说我们选这个，好 ，Use Template， 这个是我事先准备好的一个文案。Create Scenes， 生成场景，它根据我们的文案生成了2个不同的场景，并且将文字添加到视频里面来。这些素材都是可替换的，这个视频，还有这个图片、logo 等等。文字也是可以编辑的。这个是第2个场景，这里 Uploads 我们可以上传自己的素材。比如说这个就是新闻里面提到的那个首席执行官机器人米卡，那么我们将它添加到视频里面来。好，这样就添加进来了。Videos， 这个是它的素材库，我们可以在它的素材库里面挑选适合的素材。这个是图片的素材库，调整图片的大小。移动位置等等。OK， 这里可以添加背景音乐。这一部分可以是编辑文字，这里是一些预设的样式。比如说我们添加这个文字，那它就会有这个打字机一样的这个动画效果。我们也可以编辑现有的文字，比如说它的字体、字体的大小、它的一些样式。文字的颜色，它的排版，文字的一些特效，这里是它的动画效果。好多的动画效果。这个是入场动画，这个是出场动画。这里有一些素材，比如说贴纸、形状、蒙版。在下面还可以更改它的模板，这里我们可以预览一下。
果要下载下来，需要购买它的产品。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价格，这个是15美元一个月 ，Unlimited 的这个是30美元一个月。Pictory， 我们选择一个 Google 账号登录进去。Script to Video， 就是根据你的文案来生成视频。这里输入你的视频的名字，这里输入你的文字 ，OK。这里选择模板。我们可以看到，它根据我们的文字来搜索合适的素材。我们可以在它的素材库中搜索合适的素材，来替换掉它自动匹配的图片或者是视频。这里可以设置每个场景之间的转场，比如说向上滑动、向下滑动、向左、向右、扇形的擦除、圆形的或者是渐显、渐隐等形式。这里可以添加背景音乐，这里可以设置筛选条件。这里可以设置文字，添加文字，或者是编辑文字，文字的字体、大小、粗细、大小写、排版、颜色，还有文字的位置等等。这里可以设置文字的动画，这里是一些常用的素材，比如说图标、一些 GIF 动画和贴纸等等。这里可以设置视频的宽高比16:9、9:16和1:1等，然后我们可以下载下来。感谢您的观看，欢迎订阅我的频道。